悠悠插插槟榔乌鸦，骑马过桥多会西下。悠悠插插槟榔树叶，下马过桥冰啪。喂，你不跟念嘛个啊？嘛个槟榔树叶，槟榔树叶，很嘛个东西？哦，黑草不你牙讲一片是槟榔，一片高矮两个客家同游啦。哦，原来是同样哦。系啊，诶，你就想讲，那讲一片是槟榔，一片高你念同样。不过，我记得是三千过嘅，唔係真啲好搞宣傳，向大家莫是槟榔，莫是煙氣。哦，讲道理啊，牙手痛牙痛，强强我估牙公讲的吧，大方嘞。哦，你兄弟嘞，给你唐先生讲说，真的不？俺娘是就同阿公讲，阿公唔好再搞吃槟榔嘞，好么？你弟阿公用办讲哦，用辦個，阿公一開再就對俺講，槟榔當好事，伊係愛佢你永遠迄個人年，呢冇事就冇去嘛。還對俺講那個老本人沒有講，三年五十強，行路偏中強。哈，按用乜做的？係啊，俺堂咧差一些問題，明明三年五十強，你都個強還是強吹，所以講，俺講啥個槟榔也係算你強，因為槟榔也係強勢嘅。哈哈，莫怪人講香喎。啊？乜嘅意思啊？歐紅啊，你都會食槟榔，連三年五十強，也比老古年都辦出了。冇想俺咧，家同俺想辦法，看有發出很易槟榔過天喎。同你講，食槟榔最牙齒嗬，牙齒嗰啲糊，人中到誒，係唔可能乜得到最牙。俺講出愛聽牙咯嘛，俺就同牙咯咪講，阿公是咧槟榔愛緊你，年初同佢講，伊是咧槟榔最豐富，可能很多年前我不記住。還有，俺吃到沒做得對根本就係，你講唔係要一太片嘅槟榔葉，做得同佢講，一下種槟榔唔是下，食槟榔嘅年味越來越少咧。一下下邊啲當年啲嗰啲都要結噴頭髮，會嘅發通，當嗰種頭髮最太誇張，還做得做個唔趁錢，你知道用法？跟頂係一沙莫注重，三沙好鬆了。就按你講，俺轉天將來傾阿公。玲珑莫種，種啊種桐樹，桐樹開花心花開，槟榔開花，愛莫愛，健康快樂愛最愛呀一朵黑呀落地海，黑呀落地黑，黑呀落地黑呀一朵愛最愛。上路唔行過上車，上高唔錯唔記得，槟榔出邊也唔得，拿到槟榔微小姐啊微小姐。以後，俺哋俺子誰長來了？